取得来源啦，我想这两个哈、哦，主要是用那这两个基本上是用那个刚刚讲的 Fire Dialog， 其实还蛮好用的，有没有？然后转出的目录告诉他 PDF， 然后他就什么，先确定一下这个里面空的哈、哦，然后把它怎么样按转出，给他就什么瞬间帮我转出了。转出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哈、哦，本来转出的是乙班点 XSX， 那就有同学哈、哦，我本来是转出类似像这样，可是他说老师他明明是一个PDF 档，是你为什么帮我多加了个点 SXSL 这个副档名了、哦、那你开始想说，那怎么样把它去掉啊？就是我刚刚讲的，这关键的地方、哦、其实就是你如何把这个档名它改成没有，那意思就是说我要把后面的五个字删掉，后面五个字删掉、哦、要不你就是用什么？因为其实我要的是前面的两个字，但是我又有的时候不确定是不是两个字。可能是乙班，也可能是月班，好了，假设这样子，那可能有两个字，也可能有三个字，可能有四个字，怎么办呢？哎，这个时候你可以配合什么？一定会用 left 了。不过哈、哦，除了 left 之外哈、哦，你可以再算什么？算它的总长度嘛，最后把它减5就好了。减5意思说，因为后面是点 xl， 那我们后面把这个地方，我这边是本来的，把它改成什么？改成这样，本来是 space to end s。S file 路径加档名，那最后的话用 left 把原来的路径，比如说乙班点 x 啊 xlsx 哈，然后呢里面的话就根据它的总长度减掉5就可以了，反正最后扣掉的就一律是扣5个字就对了。OK， 那这样的话哈，我们就重新做过，你会发现哦，把这个重新跑过，那你可以看到输出的结果哦，哎就会是什么？没有那个什么，没有那个后面的副档名的讯息了、哦、所以这个地方是后来再加上，因为写完之后同学又觉得哎，就少一个了，所以其实、哦、程式里面不断都会有一些新的挑战，只要你工作里面、哦、想得到的其实都做得出来，你做完你如果懂得去把你的工作变成一个按钮可以解决掉的话，那你会发现你的时间、哦、就会多出很多了。所以我同学大部分呢跟我学很有一段时间，而且懂得善用的同学，我都发现他们的工作的时间越来越短，练习可以学习的时间变多了。我又常常问说，哎，以前要一直不断加班的同学，后来好像都不用加班了，时间到就可以走了。现在除非他换工作了，否则他要增加薪水好像比较困难，因为同一个工作、哦、你要老板帮你加薪、哦、一点，所以他就反正乐在什么，至少工作少，然后多余的时间他可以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只要不要让老板知道他太闲就好了。不然老板他如果知道你很闲的话，哎，是一定不可能放过你的嘛，对。即便他你又把它做完了，对他，因为永无止境啦、啊。不过我是觉得这也很合，怎么不是很合理啦、啊？我可以理解啦、啊，因为其实如果你有曾经是当老板创业的经验，你就知道了。哦，你当然。因为你老板能够 获利的部分其实就是真的是很多，节省人力，节省就是金钱各方面，省下来才是他所能够获得的利益，那他当然尽可能的压榨员工嘛、哦、可是有的时候是有违背良心的时候，但是有的时候良心跟赚钱当然有时候还是要昧着良心，不是就是还是要最后当然真的杀头的你知道没人做了，但是杀头的生意还是会有人做的，因为做生意还赔钱的那就不要做生意啊，谁要当老板还赔钱的、哦、对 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主要就是什么转换 OK PDF， 那另外、哦、因为剩下一点点时间、哦、还有一个例子也在云端上面，不过因为没有太多时间我 demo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我是放在云端白板里面的单元12动着，因为这也是同学问的问题，他每天呢都会在外面拍很多照片回来，然后回来之后他要把所有的照放在 Excel 里面，而且自动调整它的高度，那除了说呢可以把档图片汇进来之后还可以要最好有个超连接点下去还可以把图给秀出来，所以都要做这些事情，他就问我说有没有方法可以一键完成、啊、当然可以啦，不过我这边的话我是没有做按钮，直接怎么样把它执行一下，你会发现把这个里面有没有一张一张的小说图，这些小说图呢基本上我是把它放在那个解压缩到桌面上，有这些
这些钱反正截图的啦，我就随便找一些。那当然你们也可以自己从那个云端上面去找到这个练习题，啊，也会有个 APP 这个，这里面就是解压缩到桌面上，就是一个个图档。那我路径就从这边抓就对了哈。然后呢，如果这些图我要一次按个按键全部都帮我汇到那个 Excel 里面的话，哎，要怎么做？那另外呢，除了说要能够快速汇入之外哈，他还希望说呢，还能够增加超连结，类似像这样子。然后点击这一张图，小张图会变大张，希望把所有的图文都全部删除，会自动跳小图变大图，类似单纯。可是对某些人来说哈，确实很有帮助，因为他每天呢，可能都要在外面拍很多照片，像什么建筑业之类的吧，拍照完照，然后老板要看结果，他老喜欢说你整个档案给他，他很喜欢在 Excel， 他希望 Excel 打开就可以看到小说图，旁边有连接，他点进去可以看到，就是大概的需求。好，那这怎么做的话，基本上哈也是利用档案处理，所以我们大概快速来看一下说图怎么做。基本上也会有个 paste 啦，不过这个 paste 将来你也可以改成那个 file dialog 哈。那 dir 哎，有没有又看到 dir？ 所以其实以后哈，只要牵涉到目录跟档案的处理哦，其实呢都会用到 dir 配合快哦。这个意思是说，帮我找里面的档案，直到找不到为止就跳离了。怎么处置？它会得到一个路径跟档名哦，所以基本上去找什么？里面我是放 PNG， 找到之后的话呢，第一个游标先放在 A1， 因为我要从 A1 开始。那 Sales 的那个 Row High，Row High 指的是它的列高，帮我把它调整成100。发现了，它后面没有加括弧，指的是所有的储存格哦。这个工作表里面所有储存格，帮我把它的列高调整为100。然后 Column A 呢，帮我把它改为18。那18有多宽哦？其实如果你未来不知道多宽的话，你游标放在这上面，上面会有一个数字，有没有？那它这个18不是18像素哦，它这个有自己的那个它的单位哦，所以你大概拉一下18大概这么宽哦，那你大概就知道一下。啊，另外的话呢，就接下来插入那个我们的缩图，找到那个，帮我找到一个，然后利用什么呢？哎，特别注意哦。在序词物件底下哈，还有个子物件叫做 sharp， 顾名思义嘛，哎，就是图嘛，对哈。图里面有个方法叫 add picture， 告诉他，那再告诉他什么呢？相关的讯息包含什么呢？他的left 就是左边的坐标，它是他上面的，就是垂直的坐标。然后呢，它的宽跟反正把单位给，可是呢，为什么是零？固定哦，都是在这边，可是一直往下，所以这个 itab 哈，会跟着什么呢？跟着数字，所以你觉得这边有没有发现？我预它假设零好了，就是从这边开始。那如果每增加100，每增加100，哎，有没有一直往下就对了？那大小都90，所以一直往下找。然后在 offset， 哎 ，offset 哈，前面也讲过，向下一列选取。向下一列选取，有没有？所以利用这样的方式呢，就可以把所有的缩图呢一次全部都加进来。那加缩图又加超连结，实际上就是 hyperlink add 而已啦，哦，所以把那个连结，然后把 selection 里面的东西 paste 全部加进来，它就帮你加一个超连结了，哦，啊，最后删除所有的图文，因为你不可能说一个一个删吧，好像这边 delete 掉， delete， 因为把整个全选没办法 ，Ctrl A 也没办法，没办法。可以啊，那全选了。啊，对，就点一下图了。哦，这个我知道文科是图哦，也可以这样子 ，delete 掉。那可是 VBA 的写法哦，也是这样。但如果你要把，所以图文啊，如果在 VBA 里面的话，你就是怎么样，先把文字先全部删掉。那它是 for each 的方式叙述每一个。在那个什么呢，哎，我们工作表里面的所有把它 delete 掉，所以它会这样子把它全部 delete 掉，有没有？先清文字再清里面的图文， OK，哦，那因为这一期课程，啊，时间蛮仓促的，上课，哦，时间就差不多，所以我们今天最后又举了两个例子，啊，所以回去可能再花一点时间，在
这个第十次啊，跟第十单元十二这边好 ，OK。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那当然除了说哈，我有讲到了，其实我没有讲到了，云端上其实还有很多的范例档。哦，那当然，我是建议哈，如果你真的要把 VBA 这项技能培养起来的话，一定要多多的提考考自己。当然不可能一下子嘛都可以迎刃而解啦，不过我是觉得可以借由问题解决问题，慢慢提升自己的那个经验值，然后也许慢慢的你在工作上面的效率就可以达可以更加提升。 OK， 那这一期的话我们时间也很仓促，所以今天之后当然如果各位有问题的话，当然也欢迎各位可以再提出，不过可能就只能用 email 的方式，但是如果你就最好是有，然后比较，那有的时候问的问题太抽象也没办法，因为我要想象的想不出，真的，你干脆 给我一个档案我看一下啊，逻辑，比如说像如何把 PDF 把 Excel 转 PDF， 这很具体嘛，那我就好吧，那很快就做出来了。太复杂，我是建议你如果工作人员太复杂，你先切割那个工作流程，也许可以解决掉了。 OK。